生起世界诸分身地藏菩萨摩诃萨定而作是言：无欲无作而是教化如是刚强众生灵心调伏摄邪鬼真实有一而上而息在我一分身千百亿光色方便或有力根闻即心受或有善果清泉成就或有安顿就化犯规或有业中不生敬仰若是等悲众生各个差别分身度脱或仙男子身或仙女人身或仙天龙身或仙神鬼身或仙山林船员何时全经历给予人悉皆度脱或仙天地身或仙方往生或先转轮往生或先去世生或先过往生或先在福生或先观书生或先比丘比丘尼有婆塞有婆夷僧乃至声闻罗汉彼之佛菩萨等身而已化度非但多身独先起现入观无累皆尽故度脱如是等难化刚将罪苦众生岂有为调伏者随业报应若多而取受大苦时如当一念无再逃离天宫应尽付出令娑婆世界之弥勒祖师以来众生悉世解脱用力度过于我受其二十祖师皆分身地藏菩萨功夫一心体内来念白起佛言我从旧缘劫来蒙佛接引是或不可思议胜利巨大智慧我所分身遍满百千万亿恒而刹世界每一世界化百千万亿生每一生多百千万亿人定归尽三宝永历生死之涅槃的待遇佛法中所谓善事一毛一滴一沙一尘或后发虚我见度脱失或大力为愿世尊不以后世而业众生为律如是三百佛言为愿世尊不以后世而业众生为律而是佛在地藏菩萨言善哉善哉不住如喜如能成就九愿界来发弘誓愿广度将彼其真菩提观众生也愿平地藏而是佛母摩耶夫人恭敬合掌问地藏菩萨言圣者言佛众生造业差别所受报应其实云何地藏当言千万世世界乃至国土或有地狱或无地狱或有女人或无女人或有佛法或无佛法乃至声闻彼之佛亦复如是非但地狱罪报已得摩耶夫人崇拜菩萨且愿万余业夫罪报所感而去地藏道言声摩我为愿听说我初说之佛不拜也愿生者说而是地藏菩萨拜身摩耶难言菩提罪报名号如是若有众生不孝父母或自杀当堕无间地狱千万亿劫救出无期若有众生诸佛圣贤会谤三宝不敬尊敬以当堕于无间地狱
切万一切求诸极若有众生亲孙常住天无生离火皆难内自心云雨火烧火海如是等悲当多无间地狱千万一切求诸极若有众生为作沙门心非沙门破用常住其光白以为悲戒律种种造恶如是等悲当多无间地狱一千万一劫求诸极若有众生偷窃常住财物故名饮食衣服乃至衣钵不以取者当多无间地狱一千万一劫求诸极地藏白言甚莫若有众生作如是罪当多无间地狱求暂停故以念不得摩耶夫人崇拜地藏菩萨言云何名为无间地狱地藏白言甚莫诸有地狱在大铁围山之内其大地狱有一十八所次有五百名好个别次有千百名次一别无间狱者其余城周匝八万余里其城春铁高一万里城上或许少有空缺其余城中足以相列名号个别独有一名曰无间其余周三万八千里欲将高一千里西施铁为上火车下下火车上铁色铁高突火之处欲将之上同时而走一中有窗遍满万里一人受罪自见其身遍我满窗千万人受罪一个自见身满窗上罪耶稣刚火爆如是有诸罪人备受罪苦千般夜叉其一而归口牙如尖眼如电光手普通照脱夜罪人复有夜叉直达铁骑中罪人身火中口鼻火中腹被炮攻犯金火之创伤火有铁一旦罪人莫佛有铁舌脚罪人金白之间内西下长地八舌根里周长错转阳通关口热铁缠身万四千身也敢入石洞经一切求出其次皆坏事即身他皆他皆此坏转其他方坏事转转向其次皆成后患福而来无间罪报其实有时有无时也敢故成无间何等为我以这日夜受罪以至皆出世间绝故成无间而这一人一慢多人一慢故成无间三者罪其杂邦因舍狼犬对魔去造错作火堂铁王铁神铁驴铁马神格罗索热铁脚神鸡吞铁王可因铁之从年近结束那由他故出相连更无间断故成无间死者不闻男子女人将火一地老幼鬼见火龙火神火天火鬼罪行也感系统受之过程无间无者若多次于总错若是至百千劫一日一夜万死万生求一念间暂住不得除非业尽方得受身以此念念过程无间地藏菩萨百圣母也无间地狱诸所如是若光说地狱罪其等名即诸苦
是一切之中求说不清莫耶夫人问一愁有何成定力而推言复众生也堪病第十二世地藏菩萨摩诃萨白佛言世尊我成佛如来为神力果遍百千万亿世界凡是身心就把一切业报众生若非如来大慈力故即不能作如是变化我今有蒙佛佛主之爱以多成佛以来六道众生千灵度脱为然世尊愿不由女儿是佛告地藏菩萨一切众生为解脱者心是无敌而悉皆业善悉皆果为善为恶诸经得善论转无道战无休息同心成皆密火障难如欲有望将世从流脱如战出有佛造王以是等悲无当有年若即必失望也累劫终是广度罪悲无佛恶律所施于于是会中有一菩萨摩诃萨明定自在王白佛言世尊地藏菩萨累劫以来可发何愿请蒙世尊引亲藏堪为愿世尊女儿所知而是世尊高定自在王菩萨谛听谛听三思念之我当为如分别解说乃王过去无量阿僧祇那由他不可数计而是有佛号一切之成就如来应供正遍之明行作善事是千劫无上是调御丈夫天人是佛世尊其佛寿命六万劫为出家是为小国王与一名国王为有用心是善饶益众生及邻国内所有人民多造众而恶王以及广设方便以王法院造成佛道当都是被临时无语以王法院若不先度罪过临时安乐得是菩提我终为愿成佛佛高定自在王菩萨以王法院造成佛则即一切之成就如来是以王法愿永度罪苦众生为愿成佛则即地藏菩萨是福于过去无量阿僧祇皆有佛出世明清净莲花末如来其佛寿命是世界相法之中有一罗汉佛度众生因此教化于一女人自月光摩舍是供养罗汉闻之于愿何等光目大眼我以魔王之日自福九八为之我目伸出何去罗汉命之为如定观见光目女摩多在而举手击大哭罗汉闻光目也若魔在身作何行也尽在而举手击大哭光目大眼我目所喜为好事但与别之俗所是以别多是其子我超我主子今世但及其命数千万父辈准则子民如何爱求罗汉命之为作方便全光目也如可知成年清净莲花目如来见所化形象尊王火宝光目闻一起舍所爱寻花佛像而供养之父恭敬心悲喜站立呼吁咽喉用见佛身金色晃耀如须弥山方大光明而高光目如摩婆鸠当身如迦旃觉吉哈吉当言说其后迦内毗舍一字为满三日而难言
言说起手背起高于光目神师也愿果报此手我是若摩教主阿弥子别如来雷陀大帝蒙如佛地方的手生为下贱人又不断命寿年十三更多道如有何其灵无托面光明闻说之母一根也被提二百辈子即是我母儿子本罪作何心也脱离而道辈子大言一杀还会马儿也受报若非孟夫就把无难一事也不为何解脱光目闻言地罪报即是云何辈子大言罪过之事不忍称所百千岁中粗百难尽光目闻一体内好奇而百空皆愿我之母永脱地狱彼十三岁更无重罪即离而道十方诸佛慈爱命我听我为母所发光大誓愿我得我母永离三途即是下界乃至女人之身永皆不受这愿我至今日后对清净莲花母如来相见绝后百千万一切众因有世界所有地狱及三恶道诸罪苦众生誓愿就把灵力地狱而去出生恶鬼等如是罪报等人今生佛今我然后方成正觉法誓愿一句问清净莲花母如来而告知月光母若大慈名善能为母发如是大愿无关如母十三岁彼舍此报一生为凡之寿年百岁过世报后当生无忧国土寿命不可及劫后成佛国光度人天说如恒河沙佛高定自在王而是罗汉佛度光目者即无尽意菩萨是光目目者即解脱菩萨是光目力者即地藏菩萨是过去久远界中如是自明法恒河沙愿光度众生未来世中若有男子女人不信善者信恶者乃至不信灵过者邪淫妄欲者两舌恶口者毁谤大圣者若是诸业众生必堕恶趣罗于善知识权令一贪之间皈依地藏菩萨是诸众生即得解脱善恶道报若能知行归尽即站立赞叹香花一佛种种尘宝或佛应是如是奉侍者未来百千万一劫中藏在诸天寿神庙乐若天佛及下生人间有百千劫常为帝王能以宿命因果本末定自在王如是地藏菩萨又如是不可思议大威神力光力众生如等诸菩萨当即是金光宣流不定自在王拜佛也是尊愿不由虑我等百千万亿菩萨摩诃萨必能成佛为圣观言是金云言佛地利益众生定自在王菩萨拜师尊以合掌恭敬坐立而退而是四方天王举手坐起合掌恭敬拜佛言师尊地藏菩萨以求愿界来发若是大愿云何至今有多
为觉根发光大誓言为原始尊为我等说佛告示天王善哉善哉无尽为若即未来现在天人中等光明故说地藏菩萨与娑婆世界阎婆提内生死道中慈爱救拔度脱一切罪苦众生方便知识是天王愿为然世尊愿要与万佛告示天王地藏菩萨求愿皆来祈取度脱众生有为必愿此名知识罪苦众生复观未来无量劫中隐瞒不断一时之故有法众愿若是菩萨于娑婆世界阎浮提中百千万亿方便而为教化是天王地藏菩萨若于杀生者所素养短命宝若一切道者所贫穷苦处宝若一切因者所缺可愿养宝若于恶口者所眷属斗争宝若于毁谤者所无舌疮口宝若于嗔恚者所受罗龙瞻宝若于见利者所索求为愿宝若于饮食无度者所饥渴也病宝若于天烈痴心者所情况丧命宝若于悖逆父母者所天地在杀宝若于烧山林木者所光明去死宝若于前后父母恶毒者所半生变大现受宝若于王不胜出者所骨肉分离宝若于毁谤三宝者所盲聋喑哑宝若于侵法满教者所用诸恶道宝若于破用常住者所一切轮回地狱宝若于无烦无生者所用在出生宝若于躺卧站坐上生者所轮回地藏宝若于破戒犯罪者所亲受戒恶宝若于非礼非用者所索求决绝宝若于无我公告者所被施下见宝若于两舌斗乱者所无舌百舌宝若于邪见者所遍地受身宝如是等眼佛提众生身口意恶习结果百千宝已经足略所如是等眼佛提众生也干差别地藏菩萨百千方便而教化只是诸众生先所如是等宝后多地狱动静皆说无有出其是故如等护人护国无灵是诸众也迷惑众生是天王问一体类被贪而障而对地藏菩萨本愿经却上离波离波地求和求和地陀罗尼地尼和来提毗尼尼提摩诃切地春尼切地萨婆离波离波地求和求和地陀罗尼尼尼和来提毗尼尼提摩诃切地春尼切地萨婆诃离波离波地求和求和地陀罗尼尼尼和来提毗尼尼提摩诃切地春尼切地南无地藏王
相望，菩萨摩诃萨。护持生命电视台邮政话拨户名财团法人生命传播文化置业基金会，话拨账号1996523219965232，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197-388012-001-197-388，传播佛法，救护生命。适逢如虚长老圆寂纪念日前夕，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高雄生命书坊举办传授八关斋戒、礼拜药师宝忏及护生，恭请湛山法师主法，日期11月20日星期六上午9点，地点高雄生命书坊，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电话0722123232072212323。法会备有消灾超荐，欢迎提早填写，配合防疫措施参加共修，敬请佩戴口罩。生命电视云林观音讲堂举办点灯药师经、佛前大供药师七佛本愿功德经、药供暨慈悲施食，恭请广护法师主法，日期11月21日上午9点开始，地点云林观音讲堂，云林县虎尾镇新南里竹围60-3号李斯特加油站后面，电话05-633-156505-633-1565，敬请与会菩萨做好防护措施并保持社交距离。当日上午8点半斗南火车站前备有接驳车。
天窗复有地狱，明月天牛复有地狱，明月天衣复有地狱，明月仙人复有地狱，明月天驴复有地狱，明月羊虫复有地狱，明月宝珠复有地狱，明月六魔复有地狱，明月根舍复有地狱，明月所舍复有地狱，明月受教复有地狱，明月胆也复有地狱，明月铁腕复有地狱，明月真轮复有地狱，明月铁木复有地狱，明月多神地藏般言忍者铁位之内有如是等地狱，其数无限更有交换地狱，跋涉地狱、焚鸟地狱、铜锁地狱、火香地狱、火狗地狱、火马地狱、火牛地狱、火山地狱、火石地狱、火床地狱、火梁地狱、火影地狱、巨牙地狱、剥皮地狱、饮血地狱、烧手地狱、烧脚地狱、倒刺地狱、火舞地狱、铁舞地狱、火狼地狱、若是等地狱，其中各个复有诸小地狱，火一、火二、火三、火四，乃至百千，其中名号各个不同。地藏菩萨告普贤菩萨言：忍者、智者，皆是难言菩提心乐众生，也甘若是耶利圣大能地须弥，能生去海，能藏身脑，是故众生莫轻笑恶，以为无罪。事后又报显好手之父之至今，其罗个别纵然相逢，无肯代受。我今成佛为地略说地狱，罪报之事为愿忍者暂停誓言，破现大言无以救之，善恶道报往忍者说令后世末法，一切恶行众生闻忍者说是令归佛。地藏白言：忍者地狱罪报，其实如是，或有地狱取罪忍舍是牛根之，或有地狱取罪忍心夜叉狮子，或有地狱火烫身肺诸罪忍生，或有地狱赤手痛诸是罪忍报，或有地狱食诸火烧沉积罪忍，或有地狱一向寒冰，或有地狱无限焚鸟，或有地狱春飞几里，或有地狱多赞我将，或有地狱伪装胸背，或有地狱胆烧手足，或有地狱盘脚铁手，或有地狱去做铁钩，或有地狱金甲铁罗。忍者若是等报，个个一种，有百千种也道之，其无非是同是铁是石，是火此是众物，众也心甘。若光说地狱罪报，等是一狱中更有百千种苦楚，何况多于我今成佛为神。即忍者闻略说如是，罗光解说穷劫不尽，如来藏看遍第六二十世尊，具身方大功名，遍超百千万亿恒河沙等诸佛世界，诸大音声不告诸佛世界，一切诸菩萨摩诃萨及天龙
鬼神人非人的，听我今日怎样赞叹地藏菩萨摩诃萨，于十方世界显大不可思议为神慈悲之力，救护一切罪苦之事，无灭诸侯如等诸菩萨大士及天龙鬼神的光作方便，为护持清净一切众生证涅槃乐。说是于一会中有一菩萨，名曰普光，何成恭敬而拜佛也。今见世尊赞叹地藏菩萨，犹如是不可思议大威神的威远世尊，为未来世末法众生宣说地藏菩萨利益人天因果等事，是诸天龙马不及未来世众生听受佛语而是世尊告普光菩萨，即是众等谛听，谛听无当为若略说地藏菩萨利益人天福德之事，普光白言巍然世尊愿要语闻佛告普光菩萨，未来世中若有善男子善女人闻是地藏菩萨摩诃萨弥，这或者长者赞叹者作礼者莲目者，世人超越三世界最不过，若有善男子善女人或才华形象或图事就其金银铜铁作此菩萨一战一力者，世人百般神于三世三天永不多余，而道家如天佛净国，下生人间有为国王不是大力，若有女人也女人生即行供养地藏菩萨化相基督是教基通铁灯像，若是日日不退常以化相饮食，以佛成才创凡间宝物等供养，是善女人今此一宝女身，百千万劫更不胜有女人世界，何况佛手除非自愿力供养说女身度脱众生，诚此供养地藏力国际功德力，百千万劫不受女身不辞不光，若有女人厌世丑陋多疾病者，等于地藏向前之心站立是亲之皆是人千万劫中所受生生相貌圆满是丑陋女人，若不厌女身几百千万一生中常为妄语，乃即王妃在佛大行道场者女断真受生诸相圆满，有知心故站立地藏菩萨。我佛若是佛慈佛光，若有善男子善女人能对菩萨相见，作诸伎乐即歌咏赞叹香花供养，乃至劝于一人多人若是等辈，现在世中及未来世常得百千鬼神，日夜为佛破令而施者闻其耳，何况亲受诸恩佛慈不光，未来世中若有恶人即恶生恶鬼，今有善男子善女人跪请供养赞叹站立地藏菩萨形象，或往生即回报无功德，即离世或龙是小或被免费，或全人共费，或一人费，或多人费，乃
之一念神机会者，若是之人现界前佛灭度机会之宝，常在阿鼻地狱受集中，罪过世界以方受恶鬼，有金钱皆不受出生，有金钱皆忘得人生，纵受人生贫穷下贱，除根不取多悲恶业来切记，邪不救之间不多恶道，是故不光机会他人供养，常我自报恶况别生恶见毁灭，福慈不共，若未来世有难自立，人救出创真求生求死了不可得，火夜梦恶鬼来即假情，火要现道火多眼眉，共鬼神有日月随身装佛王，在面中教过残疾不乐者，此皆是业道论对，未定心中或难舍受，或不得与男女素颜不辨世事，担当对诸佛菩萨向前高声转读，此经里面或许病人可爱之物，或亦不报悲状愿舍在对病人前高声长愿，我摩诃等为是病人对镜像前舍诸等物，我供养镜像，我造佛菩萨形象，或造大士，或燃油灯，或是常住，若是三百病人前令闻之家令诸事分散，知其近者乃至一日二日三日四日，至七日以来当高声拜高声度尽，使人命中之后素养重罪，至于无目见罪，永得解脱，所受胜出常知宿命，何况善男子善女人，自述自己或教人说，或自述化菩萨形象，乃至教人述化所说果报，彼或大力是果不光，若见有人读诵诗经，乃至一念赞叹诗经或恭敬者，若学百千方便全是等人清心莫退，能得未来现在千万亿不可思议功德，佛慈不光，若未来世诸众生的或梦或寐见诸鬼神，乃至诸心或悲或喜或愁或贪或空或不，此皆是一生世生百生千生，过去父母男女弟妹夫妻眷属，在于恶趣味的处理不出希望，福利就把当高处是不若是做方便，远离二道不光，若一生离前世眷属，应对诸佛菩萨向前自行自多自尽，或亲人多亲说三遍，或即便若是二道眷属，今生必是变数，当得解脱乃至梦灭之中，永不复见佛慈不光，若未来世有诸家见当人或怒或鄙，乃至作薄自由之人，觉知所也要忏悔，这次心忏礼地藏菩萨心相，乃至一七日中念菩萨名，可满万遍，如是等人今次报我千万生中长生尊贵，根不净善恶道苦，福慈不光，若未来世庄严佛体内刹利婆罗门藏着居士，一切人等即一心中作有心忏者，或男或女，七日之中遭遇毒虫，是不可思议经典，更为念菩萨名，可满万遍，是心甚至或男或女，素有养宝殿的解脱安乐一样，寿命增长，若是成佛神的转正安乐界
今日寿命佛子不光，若为来世众生逾越一日、八日、十四日、十五日、十八日、二十三、二十四、二十八、二十九，乃至三十日、十九日等诸罪皆悉定其轻重，难言菩提众生具智动念，无不是也，无不是罪，何况自轻杀害皆大邪，因妄语百千罪状，等于是实在日对佛菩萨诸先生相前，都是经一遍，东西南北白右巡内，无作灾难，当知俱佳，若常若有，现在未来百千岁中，用力而去，能于是在日每转一遍，现是灵知俱佳，无作恨病，一时风雨，是故不光，当知地藏菩萨有如是等不可说百千万亿大威神力，利益只是阎佛众生于此大事有大因缘，是诸众生闻菩萨名，见菩萨相，乃至闻是经，三次五次或一起去者，现在说妙安乐，未来只是百千万生长得短，真身尊贵家，而是不光菩萨闻佛如来称扬赞叹，地藏菩萨以无愧合掌佛拜佛言，世尊，我就只是大事有如此不可思议神力，其他誓愿力为未来众生前世利益，不闻如来为然定受，世尊当何名此经，是我云何六不佛高不广，此经有三名，一名地藏本愿，一名地藏本恒，一名地藏本势力，经愿之菩萨九愿皆来发大众愿力，一众生是不如等，一愿六不佛光闻，一合掌恭敬坐立而退，利益成王平地起，而是地藏菩萨摩诃萨白佛言，世尊，我观世言佛众生具心动念，无非是罪过，我善你多退初心，若以恩人念念真意，是等被人如理你托付于众者，见困见状祖宗深邃，若得一知识体一见佛，或学一佛是知识，有大力故佛相佛主权临老教，若大平地虚心而路不在经历，世尊喜而众生从见而见，便知无量是诸众生有如是事，临命终时父母眷属以为舍佛，以自见如火先翻盖，既然有灯火转度尊敬或供养佛像，记住圣像，乃至念佛菩萨及彼之佛名字，一名一号，礼令众人耳根，我闻在本世是诸众生所造恶业，及其感果彼多而去，愿是眷属为令众人修持圣意，如是众罪悉皆消灭，若能更为生死之后七七日内狂躁众生，能使是诸众生用力而去，得生人天受生妙乐，现在眷属利益无量，是故我今对佛世尊及天龙八部人非人等，全于阎浮提众生临终之日，生我杀害及造恶缘，百计鬼神求作王良，何以故闻所杀害乃
之百计，无限好持力力，亡人当皆罪愿，转真身中假是来世或现在生得或身分身天天中愿是临终被作卷所造十二因一令使命众人仰泪对边万生善处何况令命众人再生未曾有少善根各取本业自受而去何人眷属更为正业譬如有人从远地来去两三日所佛耽误强国拜金或与令人更佛少一时之国传佛困众世尊我观言佛众生但内于诸佛教中乃至三世一毛一滴一刹一尘如是力悉皆自得所施于是会中有一长者名曰道便是长者九成五身华多十方现长者身和长恭敬闻地藏菩萨言大师是难言菩提众生命中之后小大眷属为修功德乃至舍在朝中善因是命中人得大利即谢陀佛地藏大言长者我今为未来现在一切众生成佛为你略说是是长者未来现在诸众生等你命中人得闻一佛名一菩萨名一辟支佛名不闻有罪无罪悉得解脱若有男子女人在身不修善因多造众罪命中之后劝说小大为造福利一切生死七分之中而乃获益六分功德生者自利一世之故未来现在善男女等闻见自修纷纷计划无常大鬼不计而道明明有身为之罪佛在其日内如此如龙活在处世辩论业果身定之后举业受身为车之间千万愁苦何况多于诸恶趣等是命中人为得受身在其几日内年年之间望诸骨肉眷属于造福利就罢过世日后岁月受报若是罪人动尽千百岁中无解脱日若是无我见罪多大地狱千劫万劫永受众苦佛持长者如是罪业众生命中之后眷属骨肉为修应在自处业大为在世间即应在自私密干才也不起于地乃至诸事为先佛身无得现世如有为师即薄精勤是命众人了不得力如今勤护勤奉先佛身是命众人基本或一时不长者言佛众生多难为其父母乃至劝说命中之后舍在供养之心情感如是之人存亡或你说是于是道理天公有千万亿哪有他言佛归身西方无量菩提之心大辩长者坐立而对阎罗王中赞叹并第八二十帖为善内有无量罪王与阎罗天子举道理来到佛所所谓恶毒鬼王多恶鬼王大正鬼王百无鬼王邪无鬼王智无鬼王三阳鬼王飞升鬼王电光鬼王狼牙鬼王千眼鬼王丹兽鬼王佛师鬼王诸好鬼王诸佛鬼王诸师鬼王诸财鬼王诸畜鬼王诸金鬼王诸兽鬼王诸美鬼王诸
禅归王，诸明归王，诸寂归王，诸仙归王，三摩归王，四摩归王，五摩归王，七离十王，他七离十王，七离叉王，他七离叉王，阿那叉王，他阿那叉王，如是等大归王，各个于百仙，诸小归王，尽趣阎浮提，各有所知，各有所出，是诸归王，于阎罗天子成佛为神及地藏菩萨摩诃萨利俱一道地在一面地，二是阎罗天子五归合掌拜佛言：世尊，我等请这一诸归王成佛为神及地藏菩萨摩诃萨利方得一次道理大会，已是我等火山里苦我今有小意识，敢问世尊，唯愿世尊慈悲宣说佛告阎罗天子：自如所闻，无为如所是。是阎罗天子真理世尊，即会是地藏菩萨。而拜佛言：世尊，我观地藏菩萨在六道中百千方便而多罪过众生，不辞疲倦，是大菩萨有如是不可思议神通之时，让诸众生脱祸罪报，为救之间有多恶道。世尊，是地藏菩萨即有如是不可思议神力，云何众生而不义之神道永去解脱？唯愿世尊为我解说。佛告阎罗天子：难言佛地众生其心刚强，难调难伏，十大菩萨一百千劫头到九八如是众生早临解脱，是罪报人乃至多大恶趣。菩萨以方便力拔出根本业缘，而且我所是只是只是阎浮众生皆恶习中宣出宣入，老师菩萨究竟解除而作度脱。譬若有人迷失本家，我如仙道其仙道中多说也恰及护浪世子愿舍佛学，如是迷人在仙道中须臾之间即造诸毒，有一只是多劫大树神经是多乃其也造诸恶毒的无风迷人于今仙道而于之言多灾难。此为何事故而如此？如有何一说能知诸毒是迷路人，无闻是于方知仙道，即便退步求出此落是善知识，即悉皆受引出仙道，免诸恶毒之余好得令得安乐。而于之言多灾迷人，此经以后无力是道，此路若则足难得出。佛存性命是迷路人一生感召，临别之时只是要言若前进之际，诸路人若男若女愿以此路多出度而丧失性命，无令是终自取其时，是故地藏菩萨取大慈悲救拔罪苦众生，圣人天中灵寿妙乐是诸罪众事业道苦脱得出离永不再离。如迷路人误入仙道，一善知识因觉临出永不复入，奉劝他人普劝莫如此也。今世迷惑得解脱尽根不复入，若在历劫有上迷悟不觉就成所罗仙道，或知是命如多恶趣。地藏菩萨方便力故是离解脱，圣人天中旋游载入若业界中，永出地狱无解脱，是恶是恶度归王。合掌恭
敬拜佛言世尊，我等诸鬼王其说我良在阎浮提我利益人，我损害人各个不同人事业报，使我眷属有心世界多恶少生，国人家庭我曾一句落转远方生活，有男子女人修谋发善事，乃至宣一番一改烧香烧花供养佛像及菩萨像，或转多尊敬烧香供养一句一句，我等鬼王及女士人，如过去现在未来诸佛是诸小鬼，各有大力及徒弟分辨，令为护不令二十恨十二病恨病，乃至不如一时今于此舍得处，何况入门佛上鬼王善哉善哉，汝等其余言都能如是拥护，善男女等无以高攀王帝是令为护，如所是于是会中有一鬼王名曰祝明白佛言世尊，我本也愿祝也佛人名生死世世，我皆住持在我本愿生于利益之是众生不会我以知令生死去不得，何以故是言菩提人出生之时不问男女或与生时，但作善事曾一舍在自领土地无量欢喜拥护自母得大安乐，离于眷属或一生。